黄色封锁线后，长长的铁架和铁皮倒在地上。高雄小港机场旁原本正在进行计程车排班区的工程，谁知道山图尔台风带来的强劲风势，让所有进度瞬间归零。倒了！唰的一声，倾斜倒地，大约3层楼高的铁架挡不住强风猛吹，像积木一样直接垮了下来。民众拍下崩塌瞬间触目惊心的画面，抛上网络，超过6万名网友惊呼：太夸张，太恐怖！我是在那个窗子上面，门不敢打开，就看着摇，大概是2、3秒，唰，整个就倒下来了。我的心一直跳，心惊跳的。我这边种了树一大堆，我都怕头都吹翻。了解，这很严重，很严重。工人爬上铁架敲敲打打，台风过后，工程人员赶紧加工，要将崩塌的铁架全数拆除。那么现场呢，也可以看到，在今天这个台风过后呢，工程公司呢是马上调派了吊车跟这个相关的工人来到现场，就是要来进行拆除的动作。计程车排班区的临时公务所倒塌全毁，但所幸这并不影响小港机场的飞机起降。接下来准备拆掉重搭，重新回归生活日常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